豆芽，老少爷，豆芽，再这个，好。对。众人。哎，你好。你好。你好。看你在外。怎么样那天？看你在外面打电话了啊。没有，那个医疗网，我爸爸那个医疗网那个，我爸爸是塞胃管啊，他们送养液来嘛，就是要问情况，病人情况，就是他们也是拉客人 ，Thank you， 医疗网。那天吃的味道很好。哦，谢谢。那个有的人就问你的店址，我给他了。哦，你给他们地址，让他们来呀。他们说我说那尝那个。是的。尝那个萝卜那个。很好找。有个上海人吃着也觉得挺好，他说这是上海典型的上海菜。很好。另外有个女生带着孩子说，哎，这味道可以，是哪一家？然后我直接把你们地址给他了。是，谢谢。他有机会都可以过来尝一尝。是的，每一个。好东西要让大家知道。对呀，好东西大家分享。不想煮饭就往这里走。